马上就要过年了，今天来给他们光秃秃的笼子打造的喜庆一点。看我给他们准备了啥，是叔叔们用的小春联。先给咖啡贴，看咖啡这个笼子被他造的不像样，等年后给他换一个新的。不得不感叹一下，现在仓鼠的东西做得越来越精致了，都有小春联了。天增岁月鼠增寿，福满乾坤粮满仓，这也是我想对咖啡说的，希望他可以多陪我一段时间。横批鼠生赢家，感觉贴上春联，过年的氛围马上就来了。咖啡的就贴好了，看他还不知道此时发生了什么。然后是小春花的笼子，天天没烦恼，顿顿吃得饱，希望小春花在新的一年可以健健康康的长大。横批鼠肥家润，看这个圆滚滚的仓鼠在这放烟花呢。小春花的也贴好了，那我们给下一个小通心粉来贴吧，给它贴一个长一点的。小仓鼠囤粮满满，铲屎官全家旺旺。哎，好像有点贴歪了，问题不大，我们给它撕下来重新整。这个胶的质地不会在亚克力上留下残胶。横批鼠家团圆，快看呐，小仓鼠也有自己的福字，福字倒过来说明福到了，你们那有没有这样的说法呢？最后再给我们的新成员小兔子也贴一下吧，吃喝不愁粮满仓，多吃不胖身体棒。横批完美鼠生，看这个正在打鼓的小仓鼠也是很可爱呢。小兔子的春联也贴好喽，快过年了，大家赶紧给家里的鼠子们都安排起来吧。